俄罗斯卫星通讯社今天报道，俄罗斯总统普京19号视察了位于顿河畔罗斯托夫的俄罗斯武装力量指挥部。俄军总参谋长瓦列里·格拉西莫夫汇报了俄军对乌克兰特别军事行动进展情况。格拉西莫夫说，俄联合部队正在按照特别行动计划执行任务。据俄罗斯塔斯社报道，这是普京第4次访问位于顿河畔罗斯托夫的指挥部。